嗨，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是嘉琪。哦，我是志源，然后我们是就是嘉琪志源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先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第一次来铁花村唱那个草地不插电这样子，然后所以就是会有一点点紧张这样，然后就是待会唱的怎样，就是大家就是见谅一下。然后我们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乐手好了，要不要 ？OK， 好。好，那就先从我右手边这位左手边打鼓的，他叫少奇。少奇，想拍手，少奇，欢迎少奇。你说你外号叫什么？黑球，他叫黑，外号叫黑球。你坐哪？那是加兰部落的，对。然后，那就好了。好，加兰的黑球 ，OK。然后再是我们就是吉他，他叫俊豪，然后他也是嘉兰部落的，然后一所大学大几年级？他是一所大学大三的学生这样。然后我们的那个 keyboard 手他是维恩，然后他是。我们两个是花莲人，然后他们都是台东人，这样子。OK， 好。然后他目前的话就是从带退伍，就是他接着进去那个他就要退伍了，这样子，就是一个当兵的人这样子，对，带退中。OK， 好，那就是谢谢大家今天就是你知道时不时就是你知道下一场小雨，下一场大雨，然后还来到这边这样子，啊、然后对啊，然后今天就是很高兴啦，我们先带来第一首歌给大家听好了。第一首歌我们要唱，我们要唱一首 Bee Gees 的老歌，它叫做 How Deep Is Your Love。然后我们会就是那个，就是跟那个邓丽君的那一首也是老歌，叫《月亮代表我的心》，然后放在一起。然后我怎么唱这首？好，我们先跟大家先唱好了，待会再跟大家介绍为什么要唱这首歌。好 ，OK， 好。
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。你去看一看，你去想一想，月亮代表我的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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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大家。好好的，你好。好了，跟大家讲一下。好了，其实我们两个是那个，就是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是大学同学，然后一起毕业，然后一起念研究所，然后一起在大学之后认识，然后就很喜欢唱歌。然后我们刚刚那首歌是，就是应该算是，就是我们自以为的成名作这样子。对，就是为什么会说自以为成名作，因为就是我们其实从大二还大三我们就认识，然后都知道彼此很会唱，就是喜欢唱，很喜欢唱歌这样子。然后认识之后就觉得说，哎，好像我可以去比个比赛啊什么什么什么的。然后就之前经历过了几个就是比较失败的经验，然后在大四的时候我们就去比另外一个比赛，然后就准备了这一首歌，然后就放心，慢慢来。好，然后之后我们就带这首歌去比赛，就刚唱那首歌，然后我们就很幸运的得了第一名，所以我们才会说这是我们的一个代表作这样子。 OK， 好，然后就是希望大家会喜欢这样子。然后其实它很简单啦，它就因为它前面那首歌 How Deep Is Your Love， 它其实好像有点就是想问问说，哎，你到底就是有多爱我这样子。然后之后后面那一首歌他就直接就说了，就是月亮代表我的心嘛，那种感觉。OK， 好，大家没有反应。我们两个真的不太会聊天，所以希望